今天要分享的俚俗语叫做告背火车。这个告背火车呢有两种意思，一种叫做少见多怪，形容人讲，少见多怪的意思啦，较早呢，早期这个火车真少嘛，狗都唔捌看过啊，所以呢，看到迄火车，那会叮当，佮一直走，一直走，一直走，所以就一直甲背。就唔捌看过啊，就感觉伊是一个奇怪的物件，就甲背，这个少见多怪。毋过伊甲背，火车嘛袂停啊，你继续背到偌大声，火车嘛是做伊开，这叫做白费力气。所以告背火车有两种意思，一种少见多怪，一种白费力气。